Radio Jungle. Audio Jungle. 原标题：清朝女性服装与明朝底有什么相似之处？又有了哪些变化？文林小径有清一代，满族女子的服饰较明朝有了较为显著的变化，形成了清朝女子特有的旗装。不过清朝有着男从女不从的约定，因此清朝的汉族女性仍承袭着明朝的服饰装扮，与满族女子的服饰存在着较大的差异。满族女子平时的衫袍一开始较为宽大，逐渐变窄如直筒。满族女子喜欢穿长及脚面的旗袍，外面套上一件坎肩，也就是所谓的马甲。坎肩并非清朝人的发明，本是汉族的服饰，清朝入关后对坎肩加以改造，形成了带有自己风格的坎肩。不过在清初，坎肩大多是又短又紧身，一般穿在里边，到了后来逐渐宽大，并且上面装饰有滚边和绣花，就变为外罩了。有时候在旗袍里面还会穿长裤，裤腿上绣花，不过较外面的长袍短，一般不是很能看得出来。我们通常在宫廷剧里看到的清代命妇礼服沿袭了明朝风格，有凤冠、霞帔，只不过清时的霞帔演变为背心式样，下方往往剪裁有彩色流苏，中间缀以补子，补子上绣的图案一般根据其丈夫或者儿子的聘级来定的，能享有这种式样的服装的人非富即贵，属诰命夫人专用的服饰。清朝的汉族女子的服装沿用了明朝的服装形制，与满族女子所穿宽长旗袍不同，明代女性穿的是袄裙，即上衣下长，上面是袄衫，属小袖衣，下长多为裙，颜色以鲜丽的红色为主。这种裙子款式多样，有马面裙、月华裙、凤尾裙、鱼鳞裙等等。普通妇女中还流行穿长裤，裤口镶有花边。此外，明朝女性服装一般以对领和圆领为主，领子高约一寸许，有一二个领寸。明朝女子所穿的高领通常没有镶边，没有过多的装饰。清代旗装将结带改为纽扣后，所穿的立领与明朝存在较大区别。立领一般都有镶边，领口也会有一些图文修饰。除了所穿的衣服，明清两代女子穿的鞋式也不一样。明朝女子大多穿宫底鞋，鞋面多刺绣，镶有珠宝，以美为主，更少考虑舒适度。满族女子在入关前没有缠足的风俗，因此到了清朝时期纷纷开始缠足。因为穿长袍不便，所以鞋底设计唯有一二寸甚至四五寸的木底，制成马蹄状高跟鞋，在鞋底中心上宽下圆，形似花盆，因此叫花盆底鞋。这种鞋底非常结实，往往是鞋面破了鞋底依旧完好。编辑胡一周，欢迎朋友们订阅近代中国。